修行大乘波罗蜜，佢要有几个基础。第一，佢一定要发大菩提心，即系佢修行嘅目的唔系出世间食波板筒享福咁简单，唔系小乘解脱生死咁简单，系要自己成佛，令一切众生成佛。我问你，你跟个医生学嘢，你将来想做咩啊？系嘛，医生，你而家咪跟佛学嘢啊？你有冇谂过将来成佛啊？哎呀，咁啊菩提心啦，阿弥陀佛。啊！一切人天共皆礼敬，发一个心，我跟佛学嘢，我将来一定要成佛。呢、这个叫做发菩提心，发正觉嘅心。点样先至可以成到正觉啊？当需要注意，要将自己有量嘅慈悲喜舍心，转变成为无量嘅慈悲喜舍心。琴日讲过，四无量心所做嘅嘢，全部都系以利乐众生为己任，系咪布施、持戒？嗱，你去度众生，如果你唔端正己行，你点做一个榜样俾人睇啊？所以要持戒、忍辱。你入到秽土地方，嗰度唔系俾你探嘅，嗰度俾你磨练你嘅，系咪好多人害你啊？系咪好多人唔信你啊？系咪众生难调难服难化刚强啊？你要接受，因为呢个系五浊恶世难调难服难化刚强嘅众生，忍辱波罗蜜系嘛？要好精进。怕唔怕辛苦啊？唔怕，会唔会退心啊？永不退转，系嘛？勇猛精进，菩萨行前四波罗蜜，布施、持戒、忍辱、精进，这个叫做各行圆满。喺行为上圆满翻过往生累劫生死所结集翻嚟嘅因果，全部应翻晒。自觉圆满就系禅定波野，一阵间再讲下。禅定波野是一定要常觉不迷，不要被世间的假象再次迷惑你。一个阿罗汉尚且不染众生，不染世间，何况一个菩萨呢？是吧？所以我们看看，很多人解金刚经，因为我现在在澳门讲金刚经，讲金刚经，诸菩萨摩诃萨，所有菩萨摩诃萨，有没有菩萨摩诃萨不是做的？没有，个个菩萨做的。应如是住，如是降伏其心，应该要好似如来以下呢种教法，咁样去住持佢嘅心，咁样去降伏妄念。点样住持其心啊？所有一切众生之旅，咩叫所有一切众生之旅啊？尽宇宙虚空遍法界嘅一切众生，若卵生，若胎生，若湿生，若化生，若有色，若无色，若有想，若无想，若非有想，若非无想，四生九有，即系宇宙间所有嘅众生。你要点发愿啊？我皆令入无余涅槃而灭道之，我都要令到佢哋全部进入如来嘅无余涅槃为止。这个就系《金刚经》第一段嘅教法。但系如是灭道无数无量无边众生，实无众生得灭道者。所有诸菩萨摩诃萨都一定要度众生行先。但是怎样度众生都好，不要被个世间的假象再次污染你。如果你一污染，这个是我，这个是我，这个是我，是人怎样？如人入暗中无所见，黑蒙蒙看不到了，是吧？如果菩萨不住相，无住相布施，如人有目，日光明照，是吧？见种种色，若见诸相非相，则见如来，是吗？金刚经全部是讲波耶。波耶的定义是什么？是菩萨在一切秽土当中广演一切道生的事言，但是精神心性不染如幻的景象。有没有染着世间的景象？有没有染着这个是我？有没有染着昨天的我、今天的我、明天的我、凡夫的我、阿罗汉的我、菩萨的我、成佛的我？凡所有相皆属虚妄，这一种永恒照破三世假象的智慧，就叫做金刚波耶波罗蜜。Parami 波罗蜜，菩萨修行的法门。波耶照破三世的假象，金刚是比喻这种智慧非常锐利，摧灭一切虚假的幻象。菩萨在当中，当下生死，当下涅槃。为什么？假的嘛。如果我说真的，那你喜欢做皇帝做乞衣，那就做皇帝咯，真的。喂，做戏的，哇，乞衣那么多戏，我做乞衣了。假的嘛，对不对？所以菩萨不会染，
永远无止境地不畏生死，在一切生死世界当中广度众生，但是同时期不染世间，当下涅槃。所以所有菩萨做紧咩嘢呢？凡夫世间法，小乘人出世间法，大乘人世出世间微妙法。乜嘢叫做妙？妙法莲花经又讲妙，大乘妙法又讲妙，无量义经又讲妙，系嘛？灵严经又讲妙，金刚经又讲妙。所谓妙者，好似我哋话华严经普贤行十大行愿品吓，入不思议解脱境界，又系叫做妙。妙嘅定义就系佢唔使求解脱嘅，佢当下生死，当下解脱，当下度众生，当下安住涅槃。好奇怪喎，唔求解脱而自解脱，安住清净涅槃，但系过去、现在、将来都出现佢应化身救度一切世间嘅众生。呢、这个就系观世音修行嘅金刚三昧无作妙力。嗱，好深，深到不得了嘅《心经》，唔好睇佢260个字，以为哎呀好快噏完。好啦，轻轻讲讲《心经》，原来有好多个译本嘅。我最近喺广州大佛寺咧攞咗抄咗一本书叫《心经集成》，佢里面大概有186个译本嘅。包括咩？朝鮮文啊、日文啊、韓文啊、菲律賓文啊，乜文都有嘅啊。佢有咗，但係真係經過我哋譯經師去譯咧，都有好多個版本。其中有而家我哋成日讀嘅羅什呢個唐玄奘法師啦，係嘛？亦有鸠摩罗什法師啦，亦有義淨法師啦，仲有好多法師譯過嘅。咁啊，其中就以唐玄奘法師嘅呢、這個。《波耶波罗蜜多心经》这个译本呢是最普遍，因为最简短，但是其他的法师所译的呢比较详尽。我们有没有留意到呢？很多法很多经文都讲如是我闻一时佛在乜乜乜，但这部经没有，是吧？跟着译到个当何名此经，我等闻何奉持，此经明明乜乜乜乜，跟着皆大欢喜信受奉行，结尾通常是这样的嘛，是吧？但这部经有没有的？原来呢，以这个唐玄奘法师所译的《波野心经》呢，严格来讲是最简单，但简单得来呢，好像没有前文后理。那在这里呢，我就很想借少少的时间呢，去将其他包括义净法师啊、罗什法师啊，即是鸠摩罗什法师，译《金刚经》的法师呢，他们所写的译本当中呢，我圆满的即是个前面的地方和后面的地方。其实这本经呢，是在释迦如来在灵鹫山，灵鹫山对住好多弟子所发生，但是不是佛讲的。当佛面对住一大班大阿罗汉的时候呢，当中观世音自在菩萨啊，这个菩萨好奇怪的，有些叫他观世音，有些叫他观自在，有些叫做圣观世音自在菩萨。原来呢，所有菩萨大乘人呢是連續學緊兩樣嘢，就是色空圓融悲智相運。點樣將呢兩樣嘢分開？我哋凡夫捨空取色，小乘人捨色取空，我哋叫做落於二邊，向咗兩邊行。但大乘人呢，唔捨色，唔捨空，亦係色，亦係空，係嘛？嗱，佢兩者具足嘅。所以这个呢，是一般凡夫乃至二乘人很难去理解 去明白。但是所有菩萨都具足两种特性。观世音代表大慈悲，在一切色相世间发无量身形，过去现在将来普度一切世界的众生。但是圣观自在菩萨代表什么？代表波野，永远常觉不迷。这个菩萨的无作妙力叫做金刚三昧，在定当中呢能够广演空花佛事。为什么？这个跟波野有关。菩萨圆满了布施持戒忍辱精进，能够安住禅定波野，然后就发愿行信众生方便波罗蜜，做不到的事就发愿度众生愿波罗蜜，跟住產生力波羅蜜，到最後智波羅蜜，圓滿十種波羅蜜。一個是覺行，一個是自覺。拉美國方便圓力智就覺他圓滿，三覺圓明方為佛陀。
咁今日我要講嘅咧，係屬於禅定波野呢個範疇，純粹係精神上、心意上唔染世間嘅提示，就提示啊。咁當時咧，呢、這個聖觀世音自在菩薩咧，就對住釋迦如來，佢就講：世尊啊，我好想為在會嘅眾生去講，到底菩薩欲修行甚深嘅。啊！波耶波罗蜜多法门，佛陀话好啊，好，就知道个因缘个机系要咁发生，随起成就咗呢个因缘。佛当时即时入定，入咗一个普观嘅平等嘅三昧啊，一个定啦，大定当中。咁当时舍利弗大智系咪舍利弗啊？有个弟子十大弟子大智为首嘅舍利弗咧，一听见咁好开心。頂禮恭敬咁頂禮咧，問呢個觀自在菩薩啦：菩薩啊，如果有一啲已經發大乘心，留意一下呢個字喎，所有菩薩摩薩喺行廣大利益眾生嘅法門嘅同時，點樣安住甚深嘅波耶波羅蜜？係咁樣問，跟住觀自在菩薩就回答佢。所有行大乘菩萨道的菩萨摩诃萨，留意一下是摩诃萨啊。当他行大乘菩萨道的时候，应该要这样去降服一切的妄念，这样去力显现呢不生不灭的波野智慧。好了，波野波罗蜜多心经，大家知道波野是解照破三世幻象的智慧，叫做波野 Paramita 波罗蜜多，是解大乘菩萨修行的法门，有十种的波野波罗蜜多属于第六种。心经是指一切大乘菩萨的心地所讲的真实经典，如果一明白这个心经，他以后不再挂碍生死，一切的生死不会断绝，但是不会染生死。那为什么可以不会染生死呢？我们现在一慢慢看了。观自在菩萨以自己的修持为例，他对着舍利弗就这样回答了。观自在菩萨是观世音菩萨的另一个称呼，观世音，观一切世间声音闻声救苦有为的大悲菩萨。观自在，什麼叫自在？大家知不知道？不自在大家又知不知道呢？你知不知道？不自在啊，為什麼？很多事做啊，未搞得定啊，是吧？即是綁住你，一定要扯你去做的，是不是很不自在啊？唉，搞定了，有沒有？沒有咯，舒不舒服？舒服，自在了。那自在的定義是什麼？是不受約束。那我們的思維，我們的心性，我們的知覺在完全不受干扰底下而显现出来最解脱的面貌，叫做自在。在知觉上、精神上，哎，我想想很多事未做，那个念头呢就被他绑了、啊、我又想去哪里，又被个贪欲绑了、啊、想想好啊，想想不好啊，我们的念头一住在当中，我们就开始不自在了。是不是由一念可以引申无量的念啊？咁啊唔自在啦！嗱，你知道咩叫自在？观自在嘅意思就系反观自己嘅自性，而完全唔受自己嘅念头乃至身外嘅景物影响嘅，好似宇宙嘅虚空，佢包容万物，但系万物可唔可以带动宇宙嘅虚空啊？唔会喎，但系虚空系包住你嘅，你去到边度都唔灵啊，离开虚空啊！但你可唔可以烧个虚空，掹个虚空啊？虚空是不会被你掹到。嗱，呢个咧，我哋咁样举例咧，就系话形容呢个菩萨嘅心智二等实相。点解叫实相呢？虚空亿万劫以前个虚空系咪又系咁噶？今日又系咁？亿万劫呢个太阳系，呢个银河系，哇，左边右边个虚空有冇喐过噶？过去系咁，现在系咁，将来系咁，真唔真啊？佢真实存在噶。佢實在嘅，但系我呢個上神實咧，下一世又轉咗，即係我哋呢啲生滅法嘅嘢咧係幻化，虛空嘅本體係真實。好似我哋琴日講，我哋嘅知覺，嗱，你
你昨天有知覺，今天有知覺，下一生有知覺，上一生有知覺，你的知覺是真還是假的？其實知覺是真的，不過你的知覺執的我執的境不永恆而已。如果你的知覺不受不永恆的假象困惑，顯然好像虛空一樣那麼真實，你就叫做得無上正等正覺了，就是這麼簡單。所以《靈嚴經》說背覺合塵，背塵合覺，就是這麼簡單。知幻圓覺經說知幻即離，離幻即覺，又是這麼簡單。當然這些是對於大菩薩就來覺悟的時候，一兩句說話他就噗就覺悟了。所謂覺悟是自己的知覺不會再受自己的軀體眼前的景物再去迷惑當真，這麼解。觀自在菩薩就對著舍利弗就這麼說，以我為例，當我行深波耶波羅蜜，有文字波耶、觀照波耶、實相波耶，文字即是透過文字你明白的道理，觀照實你實修自己看自己的道理，跟住到拉尾你印入叫實相波耶，就是這麼簡單而已。但是我們要明白，有叫不共波耶、共波耶，有沒有聽過這個？共波耶的意思就是二乘人他達到清淨，知道假，是吧？菩薩進不進入這個境界？進入過了。但是菩薩以如幻的身軀再入回塵路去廣度眾生，但是在生死的過程當中同時不染的，這種波耶法二乘人做不到的。二乘人是要有動去到靜，有個相，有個態，有個過程。但是大乘人呢沒有相的，他當下生死，他當下無染緊的，這個叫做不共波耶，只有大乘菩薩才能夠顯現到的。而行深波耶波羅蜜呢，就是指菩薩在印入甚深波耶波羅蜜多所呈現出來的現象，就是行深波耶波羅蜜多時了。發覺到什麼？照見五雲皆空，照見五雲，大家知道什麼叫五雲？色受想行識，我這個軀體，我看到你這個眼前的東西叫色，透過眼根接受、耳根接受，是受啊，講得好不好啊，又幾有道理啊，或者很悶啊，諸如此類，就想，是吧？跟住呢，咦，這樣啊，叫我這樣搣波板糖啊，專講莫作啊，中孫悟空啊，我回去試一下先，是不是行啊？跟住就再記憶在個色田裏面，是不是色啊？過去有沒有色受想行識啊？現在有沒有色受想行識啊？將來有沒有色受想行識啊？好多外道人、二乘人去解心經，解咗點咧？嗱，我要自己睇住自己，眼觀鼻，鼻觀心，靜耳聽歸音，入定。咁我咧就做咗個神仙，或者係呢個禅定境界。我呢、這個呢、這個境界叫初禅、二禅、三禅。佢喺個五蕴裏面不斷去做嘢，唔係咁樣照見五蕴皆空。唔好捉住個五蕴，不過唔去追財色名食睡。不去追解脫，去追境界，這個叫外道心。這個妄想心，你追到的東西同歸妄想，不是這解的。照見五蕴皆空的定義是怎樣？我明白，哎呀，我過往生死的五蕴，有沒有五蕴？有啊。現在識修行的五蕴，有沒有五蕴？有啊。記不記得我曾經昨天舉過一個例子，我想搬回這個例子出來呢，大家對心經就很容易看到了。先問了大家先，假若找一個師兄這個正眼哥哥這樣，不知道什麼師兄，你現在在這裡了，我剛學佛的，我剛學佛，不知道什麼人，過往經過了很多生死，現在這世做了人，跟著歸依三寶，跟著努力修行，是不是很好啊？那努力修行會怎樣？將來升天啊，或者生極樂國土啊，或者整阿羅漢啦，咁又做個阿羅漢，又做個辟支佛，又去到極樂國土，跟住咧又做菩薩，啊，菩薩跟住度眾生，哇，跟住累劫生死度眾生，跟住攝取個佛國，攝取咗佛國之後咧，跟住成佛，跟住入滅，跟住我問邊個係你嚟噶？凡夫個個都係我，係嘛？呢個係咪我？係我啊！一正波嘢，雖然在這個過程當中，但是它永遠之無樣真，你明白我意思嗎？所以有沒有我相、人相、眾生相、受者相？如果我染了是真的，我就有了，
有冇過去心啊？過去嗱，我咁樣嘅嗱，咁幾幾衰咧？而家我修行幾好咧？嗱，將來我話點修行啦？我成佛啦咁。如果你當佢真，係咪有三世啊？但係如果我知，如果波野智照行深波野波羅蜜多時咧，一個菩薩早已經顯現直滅大定，喺過去幻現一切身形，現在又幻現一切身形，將來又幻現一切身形。呢、這個菩薩會唔會話呢啲身形係佢啊？猶如幻師，度諸幻眾，呢種智慧叫做波野，深唔深啊？好深嘅喎。你明白呢個道理呢，我哋知道原來咁樣叫做照見五雲皆空。咁我照見五雲皆空啊，跟住我問個五雲會唔會出現㗎？會㗎喎。咁我哋修行啊，咁你咪你正果啊，咁你係咪增極樂國土啊，咁你係咪發慈悲心啊，你係咪度眾生啊，千住祈求千住應。佢叫你你咪救佢啊，佢叫你你咪救佢啊，個五雲有冇喐過啊？不停喐㗎喎，唔會斷五雲㗎喎。但係俾唔俾五蕴呃到佢噶？唔俾，咁樣叫做照見五蕴皆空喎，好深好深個五，佢唔需要做，佢知就得噶啦。呢種係咪叫做色即是空，空即是色？換句話嚟講，色受想行識，亦是空；空亦等於色受想行識，係乜嘢意思啊？色是等于色受想行识等于空，色受想如来的身上有没有色受想行识啊？佛陀有没有啊？如来是不是眼见到你啊？你是不是问佛啊？佛是回答你啊？这个算不算五蕴的行为啊？算啊。色听到你问嘢想了、啊、跟着回答你说话了、啊、是不是有个记忆啊？如来有没有这个啊？但是如来的色受想行识不是好像我们凡夫取了它、哦、如来的色受想行识是什么？是等于空。恐不恐怖啊？不知道怎么恐怖啊？如来的色受想行识是等于宇宙、哦、这是什么意思啊？即是如来的色受想行识是遍知宇宙的虚空过去现在未来、哦、原来这种智慧你都有的、哦、奇哉奇哉，大地众生皆具如来智慧德相，皆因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执了这个我，执了这个我，免若离妄想执着，则无私智，自然智就虚现，不用学的、哦、原来众生和诸佛的分别就是一个是迷而一个是悟，就是这么简单。波野就是讲这件事了，所以冇漸次嘅，慢慢修行啦，咁啊逐步逐步啊，喺假嘅地方你修行都係假噶嘛。但你當下知假，知假知幻即離，離幻即覺。一講波嘢，唔係對二乘人講啊，對大菩薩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嘅菩薩眾，仲要係圓滿四地布施持戒忍辱精進嘅菩薩，喺佢學習禅定波嘢嘅期間，先學得到嘅呢個法門，好深好深噶，甚深無上嘅法門嚟噶，意味著。他讲紧，当一个大乘菩萨世救众生的时候，他过去有五蕴，现在有五蕴，将来有五蕴。好像地藏经讲，我受分身遍满无量百千万亿世界，每一世界到百千万亿身，每一身到百千万亿人，令归敬三宝。一个地藏菩萨可以现几多身啊？无量咁多身，他身身都有五蕴喎。但五蕴当中他不染喎，他心在哪啊？犹如虚空，刘志恒。色受想行识即是空咁解，深唔深啊？呢句意味着所有诸佛菩萨嘅色受想行识都系等于宇宙嘅虚空。你问佢乜都知啦，梗系啦，系啱啱先？第后边嗰句更得人惊，空亦等于色受想行识啊！有冇听过五阴即如来藏啊？在《华严经》当中啊，这种的境界呢是更深。他说凡夫的叫做事法界，二乘人的叫做理法界，大乘菩萨叫做理事无碍法界。你有没听过？有听过这些是吧？诸佛所甚深的微妙法门叫做事事无碍，一个佛
知一切佛。原来佛与佛是等于的，但是善的身相不同，就是阿弥陀佛的智慧和释迦如来原来一样，不过现一个圣应身在极乐国土，一个劣应身在五族恶世。这种甚深不知，这个如来又有五蕴，这个如来又有五蕴，对不对？这个如来的五蕴等于虚空宇宙，原来虚空的宇宙等于如来的色受想行识。那么出现了什么现象呢？大可入世，世可入大，过去变到现在，现在变到将来，哇，整个虚空的变化呢，是我们凡夫没办法测度的。所以很多如来怎么说，所有二乘声闻缘觉没能够测度佛的智慧，菩萨都测度不到的，唯佛与佛方能够尽，只有如来证到无上正等正觉才能够通达的。所以这些法甚深甚深，五蕴皆空，是不是说我现在照自己的五蕴扑空了，那个没了，这个不是心经的解释。心经的解释从来没有断过五蕴，菩萨就以亿万的生死，亿万种五蕴游化一切世间，好像莲藕那样在淤泥塘打滚，但是个精神心性呢，好像一朵朵莲花不受污染，在这个世间广度众生，摄过佛国又到他，这个世间又到众生。所以我们看到极乐国土一一菩萨身上无孔出现一一化佛，是吧？出百千万亿种光芒，是吧？为什么？菩萨不尽有为的。我们看看普贤行愿品，是吧？虚空界尽，众生界尽，众生业尽，我愿无尽，是吧？众生烦恼尽，以虚空至烦恼尽无故，我所发的大愿无有穷尽，念念相续无有间断，身与意业无有疲厌。意味着菩萨在世间有没有尽去度众生？没有，所以能够度尽一切众生。但是当中不染，当下安住究竟涅槃，生死涅槃俱回一处，就是正金刚波耶波罗蜜多的结果。所以金刚波耶波罗蜜名为佛母，三世如来由此经出，过去世有众生成佛，现在世有众生成佛，将来世有众生成佛，都是觉悟这种智慧而显现无上正等正觉。心经一阵间就讲到了，最难解的那段呢，轻轻覆一覆啦，色不异空，空不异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亦复如是啊！即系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不异空，就是代表咗迷嘅就系凡夫。觉悟空系不异色受想行识，悟住色受想行识嘅就住显现空性解脱，十方诸佛。色受想行识是即是空，空亦等于即受想行识呢，意味着当证到金刚波耶波罗蜜多那个菩萨众，是他的五蕴是等于宇宙寂静的本体，即是嘛，即等于寂静虚空本体，而虚空本体整个虚空本体等于如来的色受想行识。为什么一个如来他定能够尽知宇宙虚空的实相呢？因为整个宇宙虚空都是他的色受想行识。知不知道为什么？知道。我们凡夫的色受想行识是什么？在这里嘛，在这里想着嘛，一点咯。但是诸佛的由一点等于虚空，色受想行识就等于虚空。因为色受想行识等于虚空，所以能够尽知过去现在将来三世一切事物演变的生灭现象，全部知的流尽通，是吧？明白了。所以为什么如来能够见一切众生过往的生死，现在生的举心动念，将来怎么修行，怎么成佛，成佛叫什么名，所有众生他都说了出来的。为什么？因为他证到波耶智，实智波耶，原来如来的智慧等于宇宙虚空。咁我哋亿万嘅世界，亿万众生生死，有冇离开过个宇宙虚空？冇噶喎，我嘛嗱，所以《金刚经》里边点讲啊？咩叫如来啊？无所从来，冇喺边度嚟噶？
亦无所去，唔会去边个？咁虚空喺边度嚟噶？不嬲喺度噶，如如不动，是名如来，系嘛？如来又叫做不动尊，佢唔喐嘅。佛话我是主，主即系主人家，唔喐嘅。众生是客，客尘啊！佛观一切众生嘅生死，此处末，彼处生，彼处末，此处生，无有穷尽，颠倒幻化，佛睇到晒。但系客同主，生死同涅槃，俱会一处。有冇离开过？冇离开过嘅。总之一染落去，你就系凡夫；一唔染，你就系诸佛。系咪顿悟啊？嗱，我唔想将佢编成一个法门，因为佢唔系法门嚟嘅，佢提醒你嘅说话嘅啫。你一染法，你又有我人众生受者四相。所以《金刚经》讲：佛有佛有说法否？不也世尊。佛说波耶波罗蜜，即非波耶波罗蜜，是名波耶波罗蜜。就系叫我哋唔好生法想，所以我唔会用法门嚟到同大家讲。我是讲紧呢个经文所记载的义理在哪度，而令你明白。虽然我未而家未证到，但是我知道原来观世音菩萨是咁教菩萨的。我希望有朝一日我明白，我生了一个恭敬心。好了，要明白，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是这样的意思，深不深啊？所以你要理解，须菩提在《金刚经》讲，我跟佛以来，我从未听过这么深的法门，到底将来有没有人明的？是吧？你明白？《金刚经》会上都尚且有些大的长老啊，都担心将来有没有人明。佛说莫作是说，将来有人持戒修福者，当于是经能够受用，为人解说。当知是人，不于一佛、二佛、三世、五佛众诸善根，已于无量百千万亿佛所众诸善根。有的，这些是什么？菩萨的法言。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我一讲跳了一大段讲，我就不需要在名相逐个解释了，不需要的，你最重要知道我讲的实意就可以了。舍利子当然他是回答着舍利弗，舍利弗有一个名字叫舍利子，但也有你讲的，就是舍利是坚固坚固子。什么叫坚固子啊？是修行人的结晶，结晶来的。如果用这样来解心经都未尝不可。舍利子就是修行佛法的结晶，波耶又叫做佛母，又叫做佛果，所以要守护波耶，守护佛果。因为宇宙虚空只有这个法出生三世诸佛的，一切人天诸众生乃至菩萨众都发愿守护波耶，所以这个是佛果来的，是修行的结晶，这样解释都讲得通。是诸法空相。刚才我举圣眼哥哥求其举一个例子，不好意思。好了，这里是他过去生死，跟住学佛修行三皈五戒，跟住升天，跟住证阿罗汉正辟之佛，跟住发愿生去极乐国土，又九品莲花化生，花开见佛悟无生，跟住呢觉悟了之后呢就回入尘劳九行菩萨道啊。是不是生生世世都修行啊？生生世世有没有五蕴啊？有五蕴，有修行。有没有法啊？这个是人天法，这个出世法，这个就净土法，这个就念佛法，这个就波野法，这个就入于尘劳行这个十波罗蜜法，是吗？这个就发愿摄取佛国土的法，是不是一法度一众生啊？但是在这个波野的法，这个智慧去照破的时候，哪些法是真的？到底嗱，過去嘅生死，而家嘅修行，將來升天，跟住佛國土，跟住菩薩，跟住到拉尾攝取佛國土，跟住成佛，跟住入滅，邊啲法係真嘅？冇一法係真。跟住就話俾佢聽，原來正波耶能夠照空，
嗱，佢唔係蒙查查喎，佢係清清晰晰睇到曬所有物質啊現象嘅演變，冇一事一物係停咗落嚟嘅。咁有邊個法係真噶？有邊個境界係真噶？所以呢個梵正波嘢都係照破三世嘅假象，空觀一切諸法，係諸法嘅空相。最空寂的 相貌，凡所有相，可不可以以三十二相观如来啊？不也世尊，不可以三十二相观如来。你以为这个是佛相，这个是真的啊？生灭相来的，不真的。如果你以三十二相观如来，转轮圣王就是我的身啊，他说，你不应该着相啊。好了，这个空相，这个宇宙的法，这个宇宙的寂静法体有没有出世的？有没有生出这个宇宙的虚空？没有生过。那这个宇宙的虚空会不会毁灭呢？宇宙里面的星体物质能量是不停地生住意灭，成住坏空转变，但是宇宙的法体有没有动过？没有动过的。有没有生？没有生。有没有灭？没有灭。有没有污糟的？咁有冇乾淨嘅咧？有冇增加嘅咧？有冇減少嘅咧？但係如果我話我一住相住咗喺當中咧，就全部都有咯，係嘛？有生嗱呢、這個世界啊，呢、這個我咪有生咯，有滅咯，係嘛？有污糟喎，有乾淨喎，有增加喎，有減少喎。但喺波耶法當中，呢一生又係假，呢一生又係假，乃至成佛入滅整個過程。它是一定出現，不過一出就沒有了。那真還是假呢？原來都是空幻空花佛事啊。是故在這個空中裡面有沒有真實不變的色受想行識？看看用我舉了這個例子就容易講解講心經了。聖眼哥哥現在的色受想行識在這裡，有沒有真實的色受想行識？跟住佢就做咗天人喎，眼耳鼻舌身意，咁天人梗系天界啦，耳听到天音啊，诸如此类。一阵间又转咯，有冇真实嘅眼耳鼻舌身意？嗱，咁多生咁多世，有冇？佢系出现噶，不过一出就冇，一出就冇，一出就冇噶啦。冇自己嘅身体，冇自己嘅受想行识，过去嘅受想行识、现在嘅受想行识、将来嘅受想行识咧。都是幻起幻滅，又沒有眼耳鼻舌身意，這個又有眼耳鼻舌身意，那個又有眼耳鼻舌身意，有沒有色聲香味觸法？這個見到人天苦難，這個在天界享福，這個見到極樂國土功德莊嚴，是不是色受想行識？是不是眼耳鼻舌身意？是不是眼耳鼻舌身意色？是吧？全部都有這些這樣的感覺，不過真是假的？假的。那這個又有意識界，这个又有意识界，这个又有意识界，个个都有意识界，那哪个意识界是真的？无意识界。六根加六尘叫做十二处，再加六色叫做十八界。如果我们用佛教名相，大家熟读佛教书籍就容易说了，没有四大，即是地水火风，没有五蕴，色受想行识，没有六根，没有六尘，没有六色。那既然没有了，我想请问有没有修行的法门呢？刚才哥哥因为守五戒行十善，识得搣波板当张纸，那就诸恶莫作，众善奉行，今天离苦升天，跟着隔了没几耐呢，就参透十二因缘，佛话无名缘，行行缘，色色缘，名色缘，名色缘，六入六入缘，足足缘，受受缘，爱爱缘，取取缘，又有缘，生生缘，老死忧悲苦恼。原来所有众生是经过十二因缘，最衰是因为什么啊？因为我最初不觉意染了这一执着，这个叫无明。十二因缘是教化这辟之拔成大根器的人要明白，喂，原来你那个执着是假的，好像个漩涡在转，中间有个窿，我一封了个窿，没了漩涡，就当下清净。声闻成就好像一杯污糟的水，慢慢摆到它清净。缘觉成就好似个漩涡，我封咗个窿，痛，所有波涛全部清晒，
點解啊？我掹咗佢嗰種無名嘅因。咁我想請問，呢、這個辟支佛城有冇辟支佛城噶？咁解啊？咁有冇無名呢樣嘢嘅？有冇斷無名呢樣嘢嘅？有冇盡無名？有冇啊？無名盡。有冇老死嘅？冇老死。留意一下呢句說話，是指正金剛波耶波羅蜜的菩薩，他已經照破凡夫的生死，假的。凡夫修行成離苦得樂這個境界，吃波板糖這個現象幻化，在修行人當中，因為他厭生死，所以諸佛為他說解脫生死。正聲聞正圓覺有沒有這些法的？都沒有。那如果你說有啊，他正了辟支佛啦，咁佢點解去咗極樂國土嘅？咁點解又接咗佛國土嘅？咁跟住又滅咗，邊個係佢啊？有啊嘛，有就永遠喺度噶咯喎。咁如果呢個都假，即係所有都假噶。金剛波耶定義就係菩薩生生世世唔理佢是現乜嘢身，佢要具足呢種智慧，呢、這個叫做得不退轉位，染世間退轉啦。不厌世间叫永不退转，于亿万世间，于一切有情界，广作空花佛事。佢唔厌噶，呢、這个点解啊？因为波耶常照顾啊，常觉悟啊，常觉不迷嘅菩萨，先可以觉悟执迷嘅众生啊。如果菩萨都迷，不明菩萨啊。原來金剛波耶是教化大乘菩薩，在行菩薩道的時候永遠要常覺不迷，不要被世間的所有相迷惑了你，沒有無明的，沒有斷無明的，沒有老死盡，沒有盡老死的，沒有的，沒有十二因緣法幻化的。那有沒有苦集滅道啊？有沒有苦佛說有結集的原因，有滅帝叫你修行沙七坐道品，有沒有？如果一有，它就常法來的了，假的。好像圓覺經典說，生死一目，修行又一目，兩塊木相因，鑽木取火，火一生煙消灰滅，什麼都沒有。咁生死又冇，法都冇啊！你唔好话我冇咗生死揸住个法，咁即系仲有，咁咪你揸住啊嘛！原来要明白，所有法都系对治，好似药到病除。我哋有病，食咗啲药，病有冇啊？冇咗。咁药咧，药都冇。如果你个病好翻，仲揸，仲有啲药喺度，即系仲大件事啦，冇咁事嘅。意味着当菩萨觉悟嗰阵咧，佢就会知道冇生死，冇辟支佛修行，冇呢一个苦集灭道嘅现象啊！无智亦无得，以无所得故。咁有冇大乘菩萨嘅十波罗蜜噶？冇啊！咁有冇成佛嘅境地噶？有冇成佛嘅究竟啊？连佛的境都空埋，但是个身上在一切世间能够顺应一切如幻众生的呼唤，成愿去化现种种的色身去广度他们，但是整个心量是不染的，身体是莲藕，精神是莲花，这解常于这个觉悟的波野自照当中广行一切空花佛事，就是金剛波耶波羅蜜，波耶波羅蜜多那個心啦。所有菩薩摩薩都是安住這種波耶的心地而力行一切大悲饒益眾生的法門，但是他的心不厭的，不計較的。這裡所說的無老死，無老死盡，無苦集滅道，沒有二成聲聞成的苦啊、集啊、滅啊、道啊，我不詳細講了，昨天都講過。無智，沒有佛的智，
冇得，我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啦，冇得。所以《金刚经》讲：实无有法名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若见诸相非相，则见菩提。你印得入嘅，因为佢同一个系列《金刚波野》嘛，全部印得入噶吓。菩提萨多啊，以无所得故，即系话虚空根本系唔会取任何一样嘢。如果个菩萨个心犹如虚空，佢系唔会染一切景象嘅，咁解。菩提萨多即系 Bodhisattva， 发大乘心行菩萨道，呵担如来家业，世救一切众生嘅菩萨们，依波野波罗蜜多故，依呢一种大智慧，照破三世假象嘅大乘修行人，真实心地嘅呢个法门，心无挂碍。佢个心系咪即系等于宇宙虚空啊？佢会唔会受到假象所迷惑噶？无挂碍，就唔系话嗱，你唔好咁担心啦。嗱，你喺呢度咧，由得佢啦，唔好谂佢啦，唔系咁样叫无挂碍啊。嗰、那个境界差得太远啦吓，唔系施恩莫忘报叫无住相布施，唔系噶，唔系嗰样嘢嚟噶吓。我哋凡夫咧，就用凡夫心去测度呢部经咧，就解到凡夫解嘅经文。二乘人解嘅咧，就全部去晒空。但大乘菩萨咧，佢系安住空性，照破一切法，而现出唔同嘅身相，行信一切众生，行信一切法，去广度执假当真嘅有情众生，犹如幻师度诸幻众。菩萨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点解会恐咧？点解会怖畏咧？通常我哋对于未前面唔知道会发生咩事咧，我哋会恐慌嘅。死啦，唔知点喎？你见过鬼未？未见过，好惊鬼啊！咁隔篱嗰啲啊，唔系我成日去助念噶，我见啲鬼好惨，我哋到咗，哦咁嘅咩？咁你惊唔惊啊？去帮佢就帮咯，唔惊唔惊。星期年初一我都去帮佢啦，系嘛？即系我唔举个例啊，你知道佢就唔惊啦，你唔知佢会惊噶，恐噶嘛，好怖畏，觉得自己好危险，成日俾好多嘢伤害，唔知道有啲咩就会怖畏。我哋人生会唔会怖畏嘅咧？有。喂，我哋将来会点啊？我哋几时升天啊？我哋几时成佛啊？我哋几时去极乐国土啊？我哋去唔去到啊？有冇怖畏噶？有冇挂碍啊？嗱，当你真系明白心经，当然啦，你哋要求讲，梗有你哋个机喺度嘅，唔知几多个能够明白啦，系嘛？一明白嗰个咧，啊，从此以后唔再怖畏，该去点就去点，啱唔啱？点解咧？有啲人求生极乐国土，你估有冇啲人喺极乐国土嚟嘅？有冇？多唔多咧？多。咁你又叫佢翻去？我管未做完嘢喎。有啲人话：喂，你极乐，你懒咧，你极乐国土嗰度花会暗，点解啊？你嗰度嚟噶嘛？嗱，你精进咧，你嗰朵花就发光啦。点解啊？你喺嗰度嚟噶嘛？所以有好多菩萨唔舍恶世噶，咁佢会唔会挂碍咧？唔挂碍，点解啊？生死涅槃同属假象嚟噶，仲有冇贪？一离贪，安住波野清净，呢个身体好似我哋演戏个角色嚟，系咪过往生有个剧本编咗呢个身体一定要认啊？所以认咗之后就度呢班众生啊嘛。咁啊，好坏攞嚟咯？点解？做戏嘅啫嘛。目的系咩？叫醒佢啊嘛，系嘛？所以菩萨系唔畏生死嘅，唔爱涅槃嘅，不尽有为嘅。二乘人咧，我要尽有为，我要入涅槃系嘛？贪着涅槃嘅就二乘人，菩萨唔要涅槃嘅，点解啊？冇噶嘛，有咩涅咩槃啫？你唔染咪涅槃咯。染咪生死咯，系嘛？佢当下生死，当下涅槃喎。呢、这个叫做入不思议解脱境界，甚深甚深嘅波野法门嚟噶。所以能够
虚空界尽，众生界尽，众生业尽，我愿无尽。地藏菩萨话：我要度尽众生，我要空地狱，系嘛？点解啊？而家知咯。咁你得唔得？唔得啩？即系仲染咯，系嘛？到有朝就，唉，发咪发咯，系咪啊？点解啊？梦幻效应。